好，那么我们接下来看这个，刚才忘了，不知道大家注意没有，这个窗口这里未注册信息已经显示出来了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进行这个转换的那部分的这个操作。那么我现在已经有了自己的这个目录，然后有了自己的这个文件名，我们可以通过把我们转换的信息都放到这个目录下面去。然后这开始，这个是我们这个转换按钮的这个藏函数，我们可以看到。那这里边我们怎么处理呢？我们现在已经有了计数信息，有了这个非一时性存储了，我们不可能就这么直接上来就转换完就写进去就完事儿了，我们要对每次转换进行一个统计。好，统计的时候呢，我们现在看啊，是这样的，如果我们先检测一下，如果这个 serial number OK 这个变量是 false 的话，那干脆就不能继续转换了。不能继续转换，我们怎么操作呢？给一个提示。给一个提示说，超出范围了，然后超出限制了，要注册之后才能使用，然后直接就 return 了。好，如果这个是真的话，那就不管了，继续下面执行去转换的。那么之前的话呢，我们是记得这个显示的这个信息提示字看不到，那么这个我们会想办法解决的啊，大家不用着急。然后再看。正常显示的话，它就会继续向下执行，然后稍微检测一下这个 myDirname 是否存在。就是说我们确定的这个存放的文件夹是否存在，如果存在的话，那么就确定 OK，打印一个 OK，这是完全 debug 用的，不加这句也可以。然后在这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number 借用一个临时变量，然后赋值为零，然后后面这句挺有意思。如果是你这个动画文本框里边如果是没有文字，那么我们就给它增加一句，请输入文本，然后再 return。当然这个情况对我们来说可能不会存在，因为我们这默认里边就有了几个字啊。这个是当时我在做的时候呢，没有在这个动画文本框里边默认敲的那几个字，所以呢加了这一句。没有的话就返回，如果有的话呢，就可以继续进行操作了。那么对应一个 else 就是后面这些非常普通的操作，我们上一课都已经做完了这个。好，我们把这个也加回来吧。加了这个呢，还是有好处的。如果用户上来把这个，我先把这写个 pass 啊。比如说，如果用户上来把这个，把这几个字给你删了，然后点了一下试听，那这也麻烦了。那么这个你什么都转换不了，所以呢，会引起程序的错误，所以还是加上这一段比较好。那么我们刚才试了一下，如果是把这段都删掉，然后再按转换的话，实际上这会有请输入文本，对，它会提示的。只不过我们这个黑背景它看不到了而已，这个也是很逗，当时胡乱的选了这么一个黑背景，结果惹来这么多麻烦。不过不要紧，这个问题都可以解决。然后再看，如果是有文字的话呢，就接下来获取 token，然后一顿转换，然后一直到这儿。播放开启线程，播放 MP3，这都是跟我们之前一样的，所以呢，我们也是把这个 pass 删掉，删掉之后把这些布拉布拉都给它缩进掉，缩到这个 else 这个框子下面，也就是说该有的时候你该转换还得转换。那我们再测试一下。你好，百度语音。OK，这没问题，说明这段逻辑也通过了。然后通过之后呢，我们再看啊，所有的都是在这个 else 下面，就是正常的情况进行下面。然后呢，这个时候就开始搞这个计数加一了，就是每次转换成功之后都要这个计数加一啊，这是我们必须要进行的这个操作，在这个 PPT 里面也讲过了啊，我不翻 PPT 了，太浪费时间了。然后呢，这个时候我们要再把这个
DB 文件打开，打开的时候是一个写的方式打开，因为我们要对它进行计数啊，我把整段都 copy 过来算了。好，这个基数加一之后，那么缩进有点问题。这个基数加一之后呢，我们再把这个文件打开，打开的时候呢。以写的方式打开，然后再检测一下，如果这个 user count 大于9，然后这个 serial number state 等于 bad，也就是说，你使用次数都大于9了，那么你这个注册状态还是没注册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整个这个注册状态就是显示为 false，显示为 false 的时候，下一次你再点的时候就会提示你注册了。然后如果这个把这个 serial number 就是这个 DB 文件里边的这个 use count 就是使用次数读出来，读出来之后呢，要不是读出来，说错了，是把我们这个use count 就是这个刚才加一的这个变量转化成字符串，然后写入到这个 use count 的这个键里边把它作为新的键值写入到这个里面去，然后呢再进行一次判断，如果这个值大于9了，它的那个注册状态还是 bad，没注册，那么还是一样的，把这个赋值为 false。其实这两步操作我觉得重复了，我当时不知道怎么想的哈，不过，应该这两个做一个就可以了。然后下一次是如果这个下一步是如果这个serial number status 等于 bad，就是说这个没注册，没注册的话呢，就提示合成状态提示语音合成完成，然后呢。请保存语音剩余次数啊，这两个区别是在于此，就是都是合成完成及保存语音，但是没注册的话会提示你一个剩余的次数，注册了的话就不会提示了，注册的话只是说合成完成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你好，百度语音，你好，百度语音。啊，这个合成状态提示完全看不到啊。这个问题呢，我们来解决一下吧，顺便把它搞定。就因为我们这个黑框，结果它什么都看不到，所以呢，我们这个弹窗的时候呢，完全不知道我们在提示什么。不过这个不要紧，这个完全可以通过程序去解决。那么我们加一句这个。这个。都是这个黑背景惹的祸呀，不过这个也没有办法，我们这个手欠啊，给他选了一个黑背景。好，把这个 sheet style 改成灰的，这样就能看得见文字了。然后改完之后呢，如果你怕这个，你还是想要这个黑背景，你再把它改回来。还是想要这个黑背景的话，就把它改回来。这是我们之前课程中遗留的一个问题，现在把它解决掉。这个 sheet style 是一个非常强大的这个操作，它可以改这个空间的很多方方面面的东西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一遍，注意这个基数已经发生变化了，现在是一了啊，我们现在点试听。你好，百度 OK，语音。看到没有？这个剩余使用次数是8次，这个框架也看得到了。语音合成完毕，请保存语音。然后我们点 OK 之后，就又回到黑色了。那再试听一次。你好，百度语音。7次。然后比如说你这里显示，你完没完啊？你有完没完啊？这个剩余次数6次。你有完没完啊？剩余次数5次，然后你知道把它用光的时候，它就会提示你。你有完没完啊？
所以把它用光的时候，它就会提示你该注册了。你有完没完啊？你有完没完啊？啊，我用完我就完了。你有完没完啊？你有完没完啊？好，零次了，然后再试听的时候，这个就是注册提示了，提示我们注册啊。当然这个消息框我没有处理，因为你把它 sheet style 一改掉之后呢，它就会显示出字来了。那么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这个免费试用的这个操作啊。这个 PPT 很简单，但是实际的操作太多了，所以就直接贴代码给大家讲了。好，那么今天这个软件试用处理的这个课程呢，就讲到这里啊，谢谢大家。